你是否正为文章中有很浓的 ALV 而烦恼？别担心，详细的保姆级教程来拯救你。不管你用的是豆包、K-Mate 还是 GPT 生成内容，经过朱雀审核，总是会暴露出浓重的 ALV。但现在只需一个神奇工具，就能一键轻松抹除 AL 特征，简单到有手就会。只要把文章放到工具输入框，它瞬间就能重新修改内容，并且还能去除其中的 AL 特征，之后再借助小助手查验。惊喜地发现 ALV 直线下降，关键是工具还自带一个超丰富的文章库，里面满是各式各样的热门话题。看到感兴趣的话题，一键修改，生成的内容直接就能通过审核发布，简直不要太方便。要是你手头有参考链接，工具还能帮你精心润色并重新生成文章，让你的作品焕然一新。无论你是初出茅庐的小白，还是经验丰富的自媒体创作者，这个工具都能轻松帮你解决难题。我已经把工具整理好，找不到的兄弟飘个会文，赶快去试试吧。